们也愿意深切的这个检讨。深深一鞠躬，外交部长李大为日前为了护照物质风波对外正式道歉，请求这个辞去局长的职务。前后任林务局长也因此下台负责。 外交部甚至出奇招，想出用贴纸盖过去补救，但外传行政院仍将在农历年前内阁微调，李大为直接被点名要撤换。这个去留对他来讲完全不是一个议题，所以他心情是非常坦然、非常平静的。透过发言人转述，李大为早就看淡一切，但这次被点名的还有他们。同样被视为老蓝男的财政部长许瑜哲、体育协会改革不如预期的教育部长潘文忠，以及受到前议政署长驾驶口出恶言波及的内政部长叶俊荣，都在名单内。在绿营内部呢，对于换掉老男男这样的声浪还是很高的。这几位被点名的部长可能要一点心理准备了。如果为了更好的战力，院长有做一些人事的调整，我想其实不奇怪，那也是有必要。这次就连绿委也不挺，虽然总统府、行政院都郑重否认，但被点名的想必都得赶紧启动乌纱帽保卫战。3立全黄大丰周凯台北报道。